这里是我们就这次带团来阳明山季士林区农会的阳明山季的活动啊。这里是药用植物园，这里平常是不开放给人家进来的，是因为我们今天刚好有办活动，才能来到这里哦。那今天就带大家一窥这里的面貌，然后现在大哥要跟我们讲山药的一些事情。它是原先就是顺天堂，它要做很多的中药，科学中药，那才使用这个山药。后来呢，台北市政府的黄科长，建设局那时候是建设局的一位黄科长，才在我们北投跟士林这一边推这个山药。那当时的北投呢也是有种，那士林也有种，不过呢北投那边呢比较，因为它是山坡地比较陡，所以大型机械呢比较不好使用，所以就在士林这边推的比较成功。好，那山药为什么说山药好呢？因为它吃多，一般如果是药用植物来讲，吃多都会对身体不好。可是山药呢，它是属于上品，跟人参来讲，就是并驾齐驱的。你吃多一点也没什么关系，但是吃的就是对身体有提升免疫力啦，还有一些很多的营养，包括健胃，最直接的就是像我们刚刚吃的这个手卷，你吃的是不是觉得有很滑腻的感觉？其实它那个滑滑那个黏在我们胃里面，不只是帮助消化，还有固醇的效果。那所以呢，山药它当时呢，顺天就是看准了这一点，所以他们就推。那到后来呢，因为山药的价格节节上升，我从开始种的时候是1斤35块，隔年呢涨到85。哇，差这么多！再一年呢涨到120。哇！那时候呢，就直接的压住了日本的山药。那其实日本山药它是，大家可能不清楚您如果出国到日本去的时候，你会到他们的超市看得到台湾这种日本山药吗？看不到他们不吃因为这个是有一点基因产品所以他们不吃。那进到台湾来呢，他们又要防止它褐变外皮呢要好看，所以它在木屑里面就加了很多的乙烯聚乙烯吸收剂，所以呢，到台湾来这种山药，或者是到他们日本的山药，他们本国的人就比较不喜欢去吃这个东西。那反而我们台湾觉得台湾人很懒，为什么呢？好消息，甚至于还有餐厅呢，你既然买山药，它那个皮削给人送给你，炸一炸然后加一些芝麻让你吃。对啊。那其实呢，我们吃了一些不应该吃的东西进去。这个是日本山药跟台湾山药区别的地方。那日本山药呢，它可以保存2年嘛，你把它放在冷藏库里面2年不会坏，0到4度的时候可以放2年。那我们本土山药，除了你浮躁以外，放到清明节左右全部都发芽。所以我们台湾是用本土的方法去保存本土的东西。那当然这个呢，以现在来讲，它是比较安全、比较好的。那今天大家可能很幸运，是直接到园区里面去，直接可以让他们种，可以看他们采。那喜欢的人可能价格很合理当然跟南部不能比味噌跟味仁的不同的东西。味噌跟味。那所以呢，尽量能够买的时候可以买。然后呢，你要保存是怎么保存？放在通风的地方，通风的地方让它干燥。保存可以保存到多久？让大家猜，我刚刚讲过了。1个月。到清明了，清明了就快半年。要超过清明节，放在通风处都可以。所以你喜欢吃的人可以买多一点。不是说产季的问题吗？可是现在产季现在是产季现在是产季，可是到这个产季就可以一直拖到清明节。拖这么久了？可以。只是因为它刚好稍微会有一点拖生产的季节了，所以现在长得最好的时候。来讲，它山药的 Q 度会增加，
松松的感觉也会增加。我想请问一下哈，那个紫色的跟白色的营养成分有什么不一样？营养成分为什么以前古时候我看我阿嬷或我妈妈坐月子的时候都吃紫色的煎麻油？那么它的成分跟白的有什么不一样？其实只是一种白的，如果说以士林现在种的，跟瑞芳那边种的，一般来讲，药用成分比较高的是台湾那种细细的，原生种很小很小细细的那一种，那一种呢，讲效用就是要那一种啊，但是那一种呢，它太贵了，现在一台斤都在250以上。台湾有2种那一种品种的山药，一种是恒春山药，就是小叶品种，而且是寒带品种，它很耐冰，也跟日本山药一样，它可以储存1、2年。你放在0到15期。那你刚刚讲的那种紫色的山药，其实台湾有一个习惯，红凤菜、红凤菜，红凤菜来应该讲，健昂的讲，吃行啊。其实它的成分差不多，差不多，都差不多那种成分可是就是说。有红的都认为送油甜菜。我们家吃的高丽粿汤它里面有一个白色那个晒干，那个是不是山药？那个有2种，一种是茯苓，一种四神汤里面的吗？不是四神汤，那个六味汤。那个有的是放茯苓，茯苓也有点像白白的整片，它有的是放山药。山药切片晒干的。它晒干有2种，有一种是山药。规条把连切都没办法切的，然后他去把它磨完了以后再揉成1条再切。哎呀，它有2种做法，一种是好的山药是直接切，切出来你可以看它纤维的方向都可以看得到。那有另外一种是粉粉的，也是切的，可是它是比较不良品。也不能切片的，切片不好看的，然后把它粉碎要搓成条，然后再切。所以老师，成分不减的。我们在买中药材的时候，如果要挑干的那个山药，要怎么挑？就是不要买到那个粉柔的那种。我们是这样还看到。也可以看得出来啊，它有纤维条，一条一条的纤维。还是这样子一个像圆柱状的那种，就是。都会有啊，它有它的组织那个看得出来啊。所以大家要注意这样子，干的。没有，因为有时候煮四神汤，还是做药用的。后放就好。后放就好。又学到一招，好。一下子全部把它投进去。有一个那个蚵仔很国是切的，那这个也是山药还是什么的？番薯，那个淀粉成分高，营养成分低。还有一种就是素薯，一种是素薯，那个就有一点跟山药形状有点类似，但是它的纤维。它的纤维里面纤维很多，山药没有纤维。它请吉来那就有纤维。然后素薯一放久的话，它那个纤维马上变黑色。是啊。它有2种，一种是黄色的，一种白色的。那个比较容易跟山药混。还有一个就是说，大家如果到游览地区会买到一种东西叫黄药子。他们讲的是何首乌。长得跟块状的山药有一点类似，一团一团的，那个是黄药子，并不是何首乌。台湾没有出产何首乌，所以说出去的时候就不要买，不要被骗。那今天还有安排一个是到底下那个药用植物园去参观，那今天刚好是可能全部都会轮到我做解说，我会来跟大家解说下面的那个药用植物。药用植物，我是在这边药用植物园待很久了，待10几年。所以呢，以前它是药用植物种的很多了，那有一段时间呢，改种香草植物，就是要推动绿色疗愈，芳香疗法跟绿色疗愈，所以它有一段时间是种那个香草植物。那现在又恢复起来做那个药用植物，所以现在有培养一大堆的药用植物在那边。都还没有培养成功它才会往外推。那边肯定是一个药用植物的加护病房。那我们现在就去参观。好，来到进去的地方。